什么毛病啊？咳嗽。今年多大？咳多久了21。咳多长时间了2月。那行，您跟我走一趟，去做一个胸透视看看。我看了看没啥事儿，回去呢少抽点烟，过半个月如果还有其他症状的话再来，我再给你看看。您怎么又来了？身体怎么样呢？严重了。严重了？不对呀，不是让你少抽点烟吗？是，听里头的，1天半包。怎么能严重呢？你以前是1天抽多少烟呢？以前不抽。